姐，你与姑爷合也匆匆，离也匆匆，一朝劳燕西东，究竟重逢何日呢？现在天时正早，姑爷尚未到来，不如在此留音相候。好。新婚嫂嫂，妻
不敢不敢。记得十郎曾对我言，生平知己又摧毁二人情同手足。咁而大爷相称啊，系仲有一位下卿叔叔，何以未见佢送别征途、啊？少用猜，我正话在招贤馆问得下卿中了68名进士，派任长安府尹辞职，正在整理行装，你无需盼望。总左右有，且暂后柳林之外，待本官与夫人把离情共诉啊！领命。小姐，姑爷新婚初别，西出阳关，我已安排酒盏，望你哋寿长暂解，共聚葡萄。十郎夫，小玉妻，不分别离，相对恋长梦，几家催节万里愁，愁唯独对一灯孤，风雨为成十年中。远望相看日与月为难，又怀莫诉苦。人听声声入马谢孤，愁处难归府。未敢与。Bye.
前面是霸凌桥，待切节留尊词，料送离人上道，十郎情上前见过呢位新嫂嫂啦，喂阿兄，拜见新嫂嫂。叔叔呢？中年啊，中年爷，在下玉门关节洞使郎公济，蒙恩施展贤德路刑格，莫今时光不早，人来推号起行。哎呀并要时时强犯家医之好啊！君如卿，今日君向萧湘，我向秦，不知重逢何日？但愿皇天庇佑，等你早日安返京都啊！你参军起人，人来打！中啊！中啊！
叔叔，叔叔，叔叔，叔叔啊！Oh.
在狂歌空中走，伤心有泪不胜叹、啊日斗恨报身迟，一空衣凉诉不尽愁，千万醉凉州，笙歌出未休，感恩自有地，不上望京楼，我不上望京楼，走入愁肠都化泪，歌罢吟中华。